被拉过来那中央空调，要是老开这两个大小点的啊，个大点，老这个可拉空调拉不起来。我说老白俺俩商量，我管那好看不好看，早晚屋里凉快，冬天时候暖和，冬天时候冻死人。然后叫那个上2万老表，小老表，然后过来了。然后这个3匹来安到俺这屋，然后那个2匹来给老开了，让你们安。然后扔哪不是扔哪啊，扔哪也是怪可惜，安上都是有实处了，有用途了。你要是真说的，俺妈多少都不胖，没吃饭过。老客也还安呢，俺安一个，老客也安一个。是真高，最后边有风。你看啥样？我那边我那边去过呢。最多去最多这样，他这还得这边我得钢管，还得拧铜管呢。搁这墙搁这个墙上吗？搁到北门的墙上，搁那个墙上还得迎窗帘挨着，搁那儿它不影响整个客厅的布局。搁那儿没有那儿买个柜往上一扣好了。啥说了？这边边红了点，暖了点儿，大了。俺今天那么高啊？真高。都人高的中啊。这个好了，这是要是光这也是不好看，还得要不还得找个回木匠来给它包料，包成个小立柜，是这样。然后当个小柜搁进去，还得，要是这个样就不好看。这怪省劲儿，怪省钱，这种不好看。那个估计有问题。那个也放了，那个也得加。那要加的话，给富力阳要给它加满头了。缺多少里头？缺的不少了。前面这样，前面这样不知道这还有用吗？先给借一件回来给他买一件。你要找不着还是一块挣出来。这前面这家不知道给他先好点时间，来咱就给他买一件。这个是干嘛？那个不干，那个是这个是我们顶上吊的时候，我们出的风道口。那这个咋弄啊？这个就这样。就这吹啊。烫好了，又省个空调钱。我要找个那个回木匠来打高棍，这样瞅瞅不好看。这这儿一点小花儿，我觉得这管儿都使上了吧？打个小棍儿，这是。不是这两万，不是这两万。到时候我看着那光空调那原来那个能走吧？没胶啊？你家里还有胶吗？没了，后来一买罐胶给它封住了。眼儿不钻，它钻不里。爷，你说的那油都钻里了。那油儿得买胶。